各位小伙伴，今天我在刷视频的时候，在一个视频的评论区看到了一个很有趣的评论。多有趣，我看看。1号在吃炸酱面，2号在吃葱油拌面，4号在吃烤肉，5号在吃板面，6号在吃空气，7号在吃牛肉干，8号在吃蘑菇汤，9号在吃牛排。这不就是美食接龙吗？是啊，反映出了粉丝们平时吃的东西是吧？那今天咱就随机吃粉丝的接龙，一日三餐1到100之间随机数啊。我翻了一下，它后面可能就有点乱哈，但是前100个还是比较整齐的。希望不要抽那个6号。6号在吃空气。Hey Siri，1到100的随机数等于16。16，我看16啥？16号在吃不好吃的刀削面，人家都发好吃的，你发一个不好吃的，这我看着也不错啊，看着挺好吃的呀，这。来，难吃的刀削面。这也不难吃啊。哦，可能河岸料理加的少。我后味有点难吃啊，后味有点不好吃啊，这啥味啊？太不好吃了。不好吃不好吃，咋这么难吃呢？这不都是粉丝同款吗？难吃谁？从来没吃过这么难吃的刀削面。哎呀，面一点也不好吃，一点也不筋道也不弹，还有这汤没味儿。午餐希望给我整点好吃的，别备注难吃了啊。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等于76。76，这数挺大呀，我估计再翻一会儿应该是好东西。76号正在吃手指。我要的是美食，不是整活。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等于20。20，让我看看20号在写作业。我看看啥作业？4年级数学。我找找，4年级找到了。不如我们试个封面吧。不如我们做题吧，和小伙伴同甘共苦。我今天是吃美食的呀，我为什么要写作业呀？这1到6年级全传给星源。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结果是75。75号正在吃火鸡面，火鸡面粉丝同款，好像比你那粗一点，是不是？太好吃了。哦。咱小伙伴有多少人爱吃火鸡面呢？我是能吃，但是顶不住，又想吃又菜。OK 了，给你剩一点，明天上厕所辣死你。晚餐继续接龙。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等于10。10号，10号在吃13香，这不是13香大神吗？放啥都好吃。哎呀，万能13香，我还从来没单吃过。噎死我了，倒也不呛哈。来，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等于81。81号刚喝完奶茶。刚喝完？人家说是刚喝完，没有说正在喝。你刚喝完就不要发出来了，还发个空杯子，大头口臭味。事不过三，我再最后一次啊，这一次不行我都不吃了，好吧？Hey Siri，1到100之间的随机数等于25。25号在喝奶茶，然后再吃蛋挞加奥尔良鸡翅，然后再加一个香辣鸡腿堡，再加一个肉肠，全在进行时，而不是吃完的。奶茶、蛋挞、鸡翅烤肠、鸡腿堡，这我哪能吃得完呀？也没有人帮我分担一下。我就说事不过三嘛。看见这大鸡翅，真的跟着粉丝吃香喝辣呀！来，粉丝同款必须尝尝。这烤肠有一股烧鸡味儿，那不是放一块儿的吗？我喜欢这个挑战，不管你们整不整活，反正美食我是吃到了。要不再整个第2弹嘛？粉丝也在下面接龙，让我也看看粉丝的小生活。13香啥的就别发了啊！